您几台车？2台车。2台，那您那边能挨到一起？那边呢？对。啥地儿？这一个绿的，一个红的。一个绿的，一个红的。对。这块，我让他们进来啊。行。清楚你要问他嘛。嗯。多久就要便宜点不？哦，满20天送10天。哦。对。多多买菜就是这个地方他就送过来是吧？对。咱们出去买也行，然后1周有4天可以赶集。就是。对。都是一个地方吗？不是一个，都不是一个地方。都不是一个。4个地方，最近的是周6的，3公里。这家你我去买菜嘛？啊？用不着，多多买菜这里可以买。哦。对，多多买菜送过来。他送过来，没得事。啊，打进来。我这车是新出的哦。你给他指一下停哪里？好，就这个一绿的，一个红的就行。这边。真大呀，这个。就这2个。对，这2个，那个也行。那个，这3个都行。哦。啊。他打过来，咱们那个是。对，那车放这儿就行。正好这个位置上有那个小桌子和榻榻米的垫儿。这2天都是这个气候吗？白天晒，就是晴天的时候晒，一到晚上18、19度，就睡觉还得盖个被子。哦。嗯。这呢？对，要是阴天的时候就舒服了。越晴天这边越晒，但是在棚子底下没事，棚子底下它有点小微风，还凉快的。你怎么弄上小辫子了？你给它整，还挺美的。您好，哎。啊？哦，头条搜到的。都有。菜所在哪个位置嘛？啊？卫生间在哪里？卫生间这儿鱼塘，在鱼塘对面那儿，跟旁边的小水泥路一走就过去了。下边是鱼塘吗？对。可以钓鱼吗？可以啊。对吗？收费。这边。啥？西晒呀。西在那边。那边是西晒。对。早晨跟这边升起，那边降落。就今年晴天，大部分时间都是阴天的。那。对。天气预报不是说这边下雨吗？这报下雨有可能不下，报不下的时候没准能下点儿，不太准感觉。哦，换这边来哈。这边凉快。这边主要是有一车挡着，你知道吧？再倒，你别弯喽。再进，倒。倒不得了。可以了。这附近有什么玩的吗？我给您发，哎，咱们有微信吗？加了没？那加一个，我给您发过去。附近有什么玩的？附近没有，要怎么样也有20-30公里了。附近是大学城，就是生活方便。这边不管什么吃喝玩啊，什么20-40公里有什么玩？我给您发过去，太多了。太多吗？对，我给他那个全给罗列到一起了。要去买东西不？要买菜的呀？啊，多多买菜高地可以。啊？多多买菜高地，你今天买了，明天他给你送进来的。对，超市也行，超市2公里。超市、早市、农贸市场都在一起。幸亏我带了鱼竿儿哩。带了鱼竿来。这把赚了。鱼竿钓鱼要钱了。对。2竿。然后水直接打开就用，然后电在那儿扫码用就行。哎，哇，这新出的真漂亮，还显得大。就是那个啊，我经常跟那个刷到，没想到这个这么大，比那些什么 V80、V90啥大太多了。对。还没吃午饭吗？没有。没有啊，我们从那个6盘水过来。哦，哇，6盘水凉快啊。这2天也不凉快耶。也热啊。也热。哦。所以我们一走天就下凉了。一走天就凉了。给您发超市、农贸市场啥的啊。刚好明天周6，明天可以赶集。嘿嘿，明天赶集。对，离这儿就3公里。那就应该是我们刚才
过了那个地方，红绿灯转过来，下边有条路，是不是那里？不是在那个小区那边。小区哦。嗯，这是农贸市场是不是？这是超市。老师，你把孩提下去。你看，闺女发的这个是超市，这个是农贸市场。发这3张图，第一个是昆明里圈可以玩的，第二个是昆明外圈，第3个是可以带着小朋友一块玩的。这个是明天可以赶集的地方。啊，